哇，冰箱插电了，旧冰箱拜拜，真的要拜拜了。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个冰箱超棒的，它有冷冻、急速脱臭跟急速冷冻。这集特辑呢，就可以跟大家介绍我的冰箱有什么 ，and 介绍我刚刚去全联到底买了哪些东西。其实我本来要去市场，可是今天是礼拜一，对，有去逛市场的都会知道，礼拜一市场没有卖猪肉，那我就干脆去全联，所以我就把1个礼拜多的食材全部都采买完了。然后呢，我刚刚有去我男朋友妈妈家，我就叫阿姨，所以以下简称阿姨。我刚刚去阿姨家呢，把我们冰在这个原本这个小冰箱里面的东西全部载过来，给你们看有多少，快累死我了。你看哦，这个推车里面这3个。你们看到3层，还有这一袋 Costco 里面的东西，然后我刚刚去全联又买了这么多东西，真的是超级累，累死我了！而且我家住3楼，我还要把负责拿上来，真的快累死我了，什么东西啊？反正呢，我现在就是很崩溃的状态。这个是好像250公升吧，这个是68公升，差多少 ？Oh my god！ 我用脚介绍，这个是冷冻，这个是蔬果室，这个是冷藏室，这个可以拿起来给大家看。这边呢有一个这个铁盘，这个铁盘呢就是说它有一个叫做急速冷冻的功能。如果说你做好饼干或塔，你就可以放在这边，让它的温度急速下降，然后呢你的物品就可以达到急速冷冻的效果。我觉得这功能超赞。我现在手机还在放东西了，哇，冻死我了！首先第一样东西呢，就是我在 Costco， 就是那天买4个冰淇淋，超好吃的，先冰进来。然后这一层呢可以这样子移进去，那我把冰淇淋放在最下面。这个米汉堡超级多，总共10几个吧。米汉堡，哇，这空间好大哦。然后接下来就是这个我都还没有煮，就是好吃多的那个虾子啦，他们帮我处理好的虾子丢进来，然后葱抓饼皮，我们都去超市买葱抓饼皮，因为他很爱吃葱抓饼，然后自己煎。然后他现在吃到最好吃的就是益美跟葱阿贝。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，葱阿贝真的很好吃，葱阿贝就是很酥很脆，然后厚度也有，可是就是吃到这2个口味他比较喜欢而已。然后益美也是他觉得很酥很脆，然后 CP 值很高，一包好像50几块而已。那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推荐别的葱抓饼的牌子也不错的，可以推荐给我们。不是我们是他，因为我不吃，现在不吃，但我也蛮爱吃葱抓饼。然后就是一包什么肉啊？然后一包哟呼，这个是好吃多的那个花椰菜。这是外婆给的肉粽，她竟然还没吃，不孝子！等下去蒸给她吃。然后这个是我去新加坡买的 Reese's 的巧克力，就是花生巧克力。啊，我跟你讲，我买到现在，你看这一整包，我完全还没开哦，我完全不敢吃。这个冰在上面，在上面。然后这边接下来，再接下来就是 Hershey's， 这个是白巧克力。好，这个我吃了，嘿嘿，这个我吃了。这样一个小小的，然后就直接吃，这个我吃了。然后这个接下来这边都是好事多买的那个鸡胸肉，对，鸡胸肉1、2、3、4包。接下来呢，这边有2块，就是牛排、水饺。因为我男朋友自己都会去超市或者卖场买水饺，然后他最喜欢吃的水饺牌子现在是益美，也是第1名，是因为他觉得益美的水饺比较 Q 比较嫩。然后他之前还有吃到一个蛮好吃的是冰冰好料理的水饺，不知道什么口味的忘记，也蛮好吃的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推荐其他的，也是就是卖场买得到水饺好吃的，请推荐给他好不好？拜托，因为他已经吃到有点腻了。还有一包他的微波食品麻油鸡炒饭，他说很好吃，我不懂。然后这个是我的冷冻蔓越莓，我会煮很多饭。然后煮好之后，我就会把它丢在冷冻库，需要的时候再拿出来微波，所以这是它的饭。牛奶就不介绍，就是好事多的牛奶。饮料不是我的，是我男朋友的。这个是我男朋友在好事多买的，一个是凯撒沙拉酱，这个蛮好吃的。然后这个是泰式的酱，这也是他在好事多买的
泰式辣椒酱，我觉得这个沾什么都很好吃，很开胃，所以我不喜欢吃很多。然后我有时候炒菜，之前炒菜受不了的时候，我就会加点这个做调味，好，然后放进来。哦，好舒服哦。接下来就是什么炼乳啊。炼乳就之前买的，然后这个蜂蜜是之前去泰国买的，一条才30块而已。然后我觉得我是不知道它纯不纯了，但我觉得还蛮好用这个蜂蜜。然后 cheese 片，它有点软掉了，把它冰进来。然后这是维力的素的那个拌面，因为我之前前一阵子有吃素，就会吃它拌面。然后哦，现在拿出鸡蛋，这个要回收。哦，这个是什么啊？黑糖，金山老街。哦，我之前去逛老街买的，它好像就是放在水里就会融化，然后有有黑糖啊，有黑糖桂圆。然后我之前那个来肚子会痛啊，就会喝，然后都没泡哎，现在才发现有，应该拿起来泡的。这个是 cheese 条，天哪！这什么？鲜脆条瓜哦，我们之前有一阵子迷上吃酱瓜，可以放到2019年了，继续放。哦，泡菜，泡菜就我之前会做泡菜炒鸡肉的，等一下我就想把它煮掉。OK， 我的美招，我偶尔会喝的美招。这个就是意式鸡胸肉，在好市多买的鸡胸肉。然后这个酱我还蛮推荐的，这个酱是做那个意大利面可以用到，我之前都会用这个，然后加一些番茄酱，味道就蛮好的，我蛮推荐的。花生酱，天哪！这是我之前开始减肥会吃的冬粉。怎么还有巧克力？这个很便宜，这个骗小孩超好用的。这一条好像才16块，还是20块，但是我觉得它的口感不只有20块，是超容易骗小孩的。好，旧的东西现在移加到冰箱。所以接下来要跟大家介绍我刚刚去买了哪些食材回来。好，这是水果类，水果类就是我买了奇异果5颗。凤梨1盒跟番茄，水果的部分我们就放在蔬果室好了。然后我刚刚去买了蛋，好关起来，不好意思。我平常呢几乎都会买那个香草园的蛋，这我刚刚上网查，好像蛮多人推荐这个意境的这个纳豆蛋。你看它的大小，你们自己看，大多少啊？大超多的。不过它这个好像只有6颗，然后是59块，然后这是1盒吧，40几块的样子，就是有10颗，大小不一样。那我不知道大家可不可以给我建议说，你们有没有推荐的，就是去这种超市可以买的蛋，就是有没有推荐的品牌，就是品质不错的鸡蛋吗？可以告诉我吗？谢谢。啊，把鸡蛋冰起来。这个有送蛋盒哎。so 贴心的呢。放蛋的技巧就是煎的这个头，这一头要放在下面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你们都不知道，没关系，我也是最近才知道。接着。接下来是蔬果的部分，所以冷藏是几乎用不到了，我们就打开我们的蔬果室耶！我最喜欢的蔬果是我买的这个，就是做生菜，这叫什么罗美吗？应该是罗美吧 ？OK，romaine，对，罗美。然后对了，我买的这个大家看一下，球芽甘蓝。因为它好像可以做沙拉嘛，然后也可以快炒，可以穿汤，它是一个营养素很高的一个蔬菜。因为我一直都很想尝试，但是没有机会。然后我现在终于看到，就买了1包回来，之后给大家看我怎么做。然后这是葱我就不放进去了，因为我等下就要用。蒜头呢，我会买这一种，就是我很懒得花时间在那边切蒜剁蒜，我每次手都会就是臭臭的，因为我自己很讨厌蒜头味道，所以我就会直接买这一种的。然后加上我其实用蒜头的量没有很多，所以我就可以买这一种，然后需要用的时候就一点点这样用。确实贵很多，如果你要方便就是花钱，那如果你愿意花时间的话，那你就可以省钱，就看你自己的取舍。那这是我的取舍，非常好哦。你看这个有这个密封袋，味道也不会就流失。Good， 然后玉米笋 ，avocado， 热梨牛奶也可以做沙拉，然后苹果，这苹果超便宜的，2颗39块哎。火龙果，买火龙果。
接下来就是肉食的部分，我买了这个里脊肉片，全联也有卖这种鲷鱼片，然后3片92块，蛮便宜的。然后还有这个鲑鱼，去刺的鲑鱼，就是把肉都买齐了。然后还有一个菲力猪排，买了4盒肉，我现在把它冰起来。耶，冰箱冰完了，太开心了！哇，这就是我的冰箱王国。我跟你说，这个冰箱超便宜、超划算。我在 Momo 买的，然后买下来是28,300多块，因为那时候有父亲节的专案打88折，它原价好像31100多吧。然后呢，我是刷他们台新的那个 GoGo 卡。台新 GoGo 卡跟他们会一起配合的话，它再回馈3.5%，他还有送我一个锅子，但是我觉得太多锅子了，我用不到。那我不想让大哥再多走一趟，因为我家这么热嘛，他这样搬上来就很热，还要为了帮我送那锅子再走上来一次，我就过意不去啊。那我自己也用不到，没关系，那我就是跟大哥说谢谢，就直接把那个锅子一起给他。然后之后呢，他还送我一台14寸的直流电扇，它上面写市价2400多块。好，先不管它市价多少钱啊。他还送我一台电扇，所以我觉得超级划算的。这个冰箱好，那我不是购物台主持人，我只是要介绍这个冰箱买的多划算。让我买冰箱的原因，主要就是因为除了它有3门之外，看起来就很畅秋，很秋丢。1级省电，好不好？我对省电这个功能呢，本来就很在意，但是我不知道说它可以差这么多。因为我之前爬了一些文章，他说如果你真的省电功能真的省的话，什么1年省下来一定可以让我多一台冰箱。我是不知道有没有这么夸张啊，但是你知道吗？我们为了地球，为了我们的荷包，好不好？请大家买冰箱的时候可以认明这个标识，还有1、2、3、4、5。如果你的冰箱是在5级的话，那你就可以不要看了，因为它超耗电。然后呢，4级的话呢，请你考虑不要看。然后3级的话呢，你再想一下有没有更省电的2级，那最好是1级的，好不好？我知道很多人会骂我说，为什么都一直用塑胶袋，对不对？现在出门都有带购物袋的习惯，可是我今天下班没有想到我要去全联，那因为我买很多东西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这个袋子呢，我是要装那个我去我男朋友妈妈家的东西，所以呢，我就懒得再多跑一趟，好，是我错，好不好？是我错。现在还是有记得随身携带购物袋，那也提倡这个观念给大家，记得随身携带购物袋，非不得已才可以跟我一样买这个袋子，但是这个袋子我也会重复再利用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话，一定要记得订阅我。那如果你已经订阅我的话，记得开启小铃铛，这样上新影片才有新通知。我现在很赶，因为我赶着煮菜，而且我现在快热死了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